我想去搞那个国王在哪里啊？那国王好恶心啊！天天知道那傻睡觉，什么事都不做，吃了睡，睡了吃，高血压、高血糖、三高的人群。猫大哥，我饿了。来呀，来抓我呀！这个狗狗。哎，我一次跳上来了，别掉下来了。好，保存实力。哎，我现在终于跳上来了。出动，搬运奶酪。哎呀，完了！我技能点错了。我技能点错了。哇，这个真的。金丝雀来了。它那个袋子里面有的时候有枪。哦，我在最下面呢。哎呦，我还要爬上去。哇，猫在我这里呀。哎呀，这个国王在这里，这样。完了，它地震了啊！好惨哟，在这里都抓了。哎呀，这个国王地震了一下，哎呦。哎，那个猫走了。队友已推入奶酪。哇，我看到金丝雀了。咦，这里有个东西。哎，那个猫一直在追那个队友，哎，都追到哪里去了？从餐厅追到上面去了。哎，这个管道怎么进不了啊？别跳下来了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铁人把我砸了一下。哎呦，好吓人呐、这个铁人。队友已推入奶酪。哎，刚在这里。哎呀，我也看到猫了，我跟它上去。哎，这里有一个洞。哎，这个猫猫哎，居然还跟丢了这个猫猫。让我跳上去。哎，走啊！跳！哎呀！哇，完了！跳！相反了。哎呀，这里一个奶酪都没有。哇，这个这么高啊！队友被抓住。哇，好高啊那里！可以从哪里过那边去啊？哎呀！哎，这个狗狗来砸他一下。哎呀，怎么总是这里随着队友被绑上火箭。总是相反的啊！嘣！队友被救下。哎呀，没有猫，好难受啊！我去玩猫队友去了。被抓住。去玩猫去了。队友被绑上火箭。他被这个狗子弄到了。他被这个狗子摔了一下。砸我？我砸不了你吗？哦，傻呀，我把队友给砸到了。队来呀友被抓住。谁他抓住了？队友被绑上火箭。队友被救下。咦，他怎么又把我抓？队友哇被抓住。哇！我只有10秒了，快点！我刚才怎么只有10秒啊？好险啊！哎，别抓我，狗渣！啊！完了！
哎呀！别，不要抓我队哟！友比天佑难了，哦，妈呀！哎呀！队友被抓住，被抓了！队友被绑上火箭，我认了。我还有个女生。队友被救下，嘿嘿。来呀！啊！哎呀，还是被他抓到了。还是被他抓到了。这个狗子帮我！这么多空投！狗子帮我，快点！狗子帮我！救我！哎呀，这个狗子过来呀！没有吃啊！我还有22秒。救我！哇！哎呦，还好，这个好队友把我救下了。撤退，保存实力。已经撤退了，我想找点东西吃。哇，这里有个，我这个药水都没有。哎呀，烦了！再去拆个箱子。为什么是一个碗呢？哎呀！哇，这个，队友被绑上火箭，谁被放飞了？哇，我要把它弄到狗这边来。嘿，他被狗抓住了。拜拜。他被狗抓住了，哇！这个国王这里来了，只剩我们两个吗？炸一下他国王。 3个人吧。别地震啊！猫在你那里吗？猫在最下面。啊！猫怎么出现在我这里，还怎么最下面啊？哎，这什么东西？这是漏洞吗？啊！队友被抓住，哎，这里有个 bug。这个 bug 什么东西啊？东西捡不了，一直在被绑上火箭，一直在漏东西下来。这个 bug， 你看我这里，这里一直在掉东西下来。接着喝。我在最下面呢。哎呀，我想去捡个东西吃啊！我现在没血，我不敢和他去刚啊。只剩你了呀。我们还有一个队伍出来了。2个都放飞了，2个叉叉的嘛。对呀，这个难道是猫？哦，是猫。哎呀，我没血，有点不敢和他刚啊。算了，认输算了。他刚才在下面怎么一下？他是有闪现功能吗？一下都让我说。他有个技能。队友被放飞，